Hello， 各位亲爱的朋友，晚上好，我是爸爸潮人。那现在呢，我来到了这个天地食堂的万年店哦，因为我们有很多同事来这边吃饭，来这边聚餐。OK， 那我们走进去看一下。好，他们应该在二楼，我现在冲上去应该可以看得到他们。Go go go！ 天地食堂万年店真的很干净哦，而且环境也非常的整齐，超喜欢这里的。我已经听到声音了。OK， 应该在里面吧。嗨，各位好朋友。啊，哎，等一下，我会模糊处理，你不要担心，我会模糊。我跟你讲，我会马赛克。哎呦，文宇，你不要每次都出现，可恶。好，你吃吗？赶快吃啊！我不吃，胃食道逆流。各位朋友，这位是我们的嘉哥，他人非常好。然后这个是，没有，你吃。然后这一位呢是我们的白果山寨主冯姨啊，我刚刚有看到那个照片，吃两份，认真，他吃两份，他也吃两份，他修电脑太累了，所以吃两份，他也吃两份，没有，绕过去，吃两份 ，OK， 觉得太好吃了，哈，他们吃两份，我强调了他们吃两份哦，他们小菜有一盘，我真的吃两份，吃完再吃这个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是买一送一吗？不是，因为经典的购物吃完要吃新品的拌面，好，都要吃到。好，吴宇，你不用担心，我会把你马赛克模糊处理，我有这个东西。头直接砍掉。不是，只剩身体。我有后置，我现在会后置，我现在有买后置软体，我为了马赛克你，我有特别买后置软体。OK， 那这位呢是我们的丁丁，好，大导演丁丁。那这个是我们的新伟，那这一位呢，我不能介绍，介绍的话就被扣钱了。那这位是我们羽球女神肖晴轩。讲到那个名字啊？啊？你刚刚讲好几次。我没有，真的吗？没有吗？我不知道，到时候再看看。没有了，没有这样，今晚就算脚了，你够，我今晚就敢扣，我几个我拿开会找人扣。OK， 那你吃什么口味？看一下，冰淇淋公主吃的是这个锅烧意面。啊？不然呢？啊，不，拌面，锅烧拌面。哪里叫锅烧意面？啊？这拌面。好，拌面。OK， 这是新维，好，新维，嗨，好了，各位朋友，我先做简单的记录，我先后置影片一下，那个我们有一位神秘人士，我必须要马赛克处理。